啊去！我刚才就是想要你这种人搭讪的方式也太拙劣了吧！我搭讪啥呀，妹儿，你误会了。哎呀，我，你是上海人不？我们上海人招你惹你了呀？你带一大堆简历，你找工作啊？哎，我刚来上海，加我一个呗，咱组个团。我这么把他了？什么玩意儿？瓦匠，瓦匠我可以干啊，我可以啊。